盐水护地宫妈祖圣诞人生绕境活动已经到晚上10:50几了。梅州妈祖神教，梅州正月妈祖的神教让信众专教地。盐水护地宫妈祖庙到中华民国195年，已经有395年的历史。到7月3日，他进行实践3月要建瓦工，已经到英文，这要才建啊。二舅妈祖的神桥尾哦，信众软石脚。哦，信众要软石脚咯。咁对护地宫妈祖的遮。特别虔诚的信众，到因为你想要吃一点哦，迄软石脚，梅州妈祖圣义妈祖的神桥咧，后信众哦，软石脚。全城的信众在专教地，梅州妈祖神教，梅州正月妈神教，让全城的信众专教地。中华民国105年4月28号，已经晚上11:54了。今天的绕境活动到晚上10点半了以后才有圆满，已经快晚上11点了。全城的信众在专教底啊，专教底排队排得那么远。